宝宝们，咱们又见面了。烂剧年年有，今年特别多。就算年末出现了不少精品剧，但那也挡不住那些惊世骇俗之作横行。现在的电视剧不管什么题材，都敢拿来糊弄观众。剧中演员演技频频翻车，剧情槽点密集到不知道说哪个好。临近年末，网上也根据豆瓣评分排列出了2021年的10大烂剧，每一部都是在浪费社会资源。这些剧你要是能看下去，小编都要敬你一声英雄。接下来就和小编一起去看看吧。Top 10，《天龙八部》3.5分。作为一部经典翻拍剧，口碑差是很常见的事情。近几年来，只要是翻拍经典系列的，没有一部不翻车。不论是顶流小生胡一天的《绝代双骄》，还是童星出道张一山的《鹿鼎记》，都遭到了全网吐槽。其实对于经典翻拍这件事，小编很是迷惑。现在是没有好剧本了吗？为什么总是盯着过去不放？这部《天龙八部》至今已经有7个版本了吧？你们不嫌烦，观众看到都要吐了。再说了，要拍就好好拍，不期望可以超越，但好歹也别毁经典呀。小编当时看这部剧的第一眼就觉得要完了，指定得凉凉。剧中演员完全不贴合角色，要知道乔峰可是一位仗义的英雄豪杰，但杨佑宁版的活脱脱像个轻浮的油腻大叔。剧中吹刘海的那一幕真的要把人恶心吐了，偏偏公子段誉更是让人大跌眼镜。假到不能再假的后刘海让人出戏也就算了，还活久见的戴上了耳钉，咋的？这是与时俱进。再加上白术拙劣的演技，段誉就是个五官乱跳的话痨加傻子，简直不堪入目。除此之外，这部剧还丢失了最重要的灵魂，打戏一塌糊涂，全靠漂移加慢动作加镜头特写。要不是这名字叫《天龙八部》，小编真不敢相信这是一部武侠剧。Top 9，这个世界不看脸3.3分。这部剧光听名字就让人觉得很抓马，剧名不看脸，却找了一堆高颜值的演员，这是顶级凡尔赛吗？2个主演本来应该是加分项，但是张鲁一的服道化不敢恭维，场景布置太小资，唯美是唯美了，审美疲劳也是疲劳了。这种双胞胎姐妹因为不同选择走向不同生活的剧情，真是俗套又老套，而且还三观不正，偷钱整容带球上位，婚礼上连亲妈都不敢认等等，狗血到没有边际。我的天，现在是个人都能编剧和导演了吗？2021年的观众还能看到这种设定也是离谱。剧情不行，演员要有 CP 感也行。然而原本就比同龄人成熟的张鲁一和比自己小12岁的吴倩站在一起，完全就是2个世界的人，一点都不搭。除了这些主要因素，这部剧在配音、剪辑等方面也有瑕疵。据说这部剧是压了4年才播出的。从这部剧的效果来看，之所以被压那么久，还是有原因的。这部剧反正要啥啥没有，小编看了1集就被劝退了。Top 8，我和我们在一起3.3分。张彬彬上半年与景甜主演的《司藤》取得了不错的收视率，口碑也相当可以，但之后与老板杨幂主演的《暴风眼》就明显下滑了，和孙怡主演的这部《我和我们在一起》更是一泻千里。这部剧是一部都市情感剧，讲述了女主与3个闺蜜在大城市打拼，遇爱遇背叛，拼事业的同时遇到相伴一生的良人的故事。这种故事大纲的剧比较成功的，20年前有《粉红女郎》，近几年有《欢乐颂》、《30而已》等，但这部剧却毫无悬念的成为了烂剧。只因为故事悬浮，人设不得劲儿，全员几乎没有一个正常人，男性角色非渣即油，女性角色非蠢即坏，3观金的观众血压飙升。女主入职男主公司后，男主无意撞破了她男友出轨的事情，他想提醒女主使用的方法竟是性骚扰，女主不明就里，一脸懵逼，观众也一头雾水。这种出发点是好的，但性骚扰就不是骚扰的梗，编剧不喝2斤烂包谷酒估计都写不出来。另外想说，孙怡这几年演的现代剧几乎都是同一个模式，张彬彬的发际线隐隐有点堪忧了。Top 7，我的漂亮朋友3.2分。当年的张天爱出演《太子妃升职记》，一举创下了26亿播放量的好成绩，可这部剧《我的漂亮朋友》却是让她跌落谷底。这部剧讲述了一个农村女孩打拼并且蜕变的故事，本来是一部女性励志剧，但是导演和编剧的实力实在不怎么样。在人设方面，女主角的人设非常夸张，她声称自己并不是玛丽苏，可是剧情和台词全都在显示着她就是一个玛丽苏式的角色。其次，这部剧完全脱离现实，女主角和大城市里面的白富美是闺蜜，这种情节放到现实里面也是基本不可能的事情。张天爱的演技也是堪忧，瞪大眼睛表现懵懂，低头抿嘴表示害怕，左顾右盼表现犹豫不确定，演技成长不高，实在难以获得认可。Top 6，我的砍价女王3.1分。这部剧由林更新和吴谨言饰演，林更新好像自从调狐狸之后就再也没起来过，在拍戏的道路上越走越远。这部剧光听名字就知道它又是一部大女主剧，砍价还女王了，倒是挺唬人的，但绕来绕去万变不离其宗，啥啥都要为爱情让路。开局3分钟，男女主就完成了在公交站偶遇然后意外接吻的戏码，前10几分钟大概已经可以预知这部剧的大致走向，接着便可以一路翻白眼到底了。
既然是偶像剧，剧情什么的浮夸、毫无逻辑、狗血也就罢了，但演技差真的很难忍。吴谨言自从《延禧攻略》爆红之后，演现代剧几乎是演一部扑一部，归根结底是他演技不在线，说话摇头晃脑，各种炸裂。网友现在已经把他与 Baby 划分到同一阵营了，笑称南天宝、北谨言两大疯魔派演戏传人。男二是吴奇隆，自己老婆都已经转型了，51岁的他还在和小姑娘谈恋爱。也罢，导演大概只是想打一波步步惊心的情怀牌，怎奈不受用。Top 5，你微笑时很美。同吴谨言一样，徐凯这些年作品的质量一直在下滑。这部剧《你微笑时很美》评分最初仅有2.9分，现在爬升到3分。该剧的原著小说各种融梗，不尊重电竞。人民电竞发文称，《你微笑时很美》再引争议，并且选取了2条网友评论，一个是要编剧尊重电竞，一个是指责电视剧想吃电竞红利，有侮辱电竞选手。演员的演技也是堪忧，徐凯所饰演的男主顶着一张冰块脸，不停叨叨女主是矮子，一遍又一遍。编剧是觉得这样很高级吗？至于女主的成效，演技方面可以完全忽略了。爱豆出身的她还是需要磨练下演技，还是有提升的空间。这些年人们评价电视剧时常说的一句话是不带脑子看就还过得去，但观众不想带脑追剧，不意味着创作者就可以随随便便侮辱大家的智商。Top 4，程序员那么可爱，2.8分。这部剧染指的是程序员，大家对程序员的既定印象，无趣、格子衫这些元素剧里一个没少。更可怕的是21世纪了，他们还玩了一个女扮男装，大家都瞎的梗。剧里只要有恋爱线的女生，几乎都是舔狗，尤其女主卑微到失身又失心。本来以为至少要追妻火葬场，但没想到女主只会用大眼睛表达委屈之外，根本没有刁难，搞得小编直到看完全剧也没有原谅男主，直接连演员本身都觉得可恨了。剧里没有一对情侣的恋爱是平等健康的，完全没有甜蜜的感觉，更何况所有人全部都是拖到最后2集才开始醒悟发糖，前面都是在虐女生，气得人直掉眼泪。本来是想周末看剧缓解一下周一病的，现在更难过了，以后再看到这种打着小甜剧的幌子，有多远走多远。Top 3，当家主母，2.8分。刚开始看到演员表的时候，让人心向往之，可看了几集，怎么看怎么不对劲。蒋勤勤和徐海乔越看越像母子，而之后蒋勤勤和毛子俊的感情线也是莫名其妙。自从那个人血糖下落不明后，小编就觉得编剧在胡乱对付了，主角们的想法变来变去，这是一集换一个编剧吗？虽然看到最后大概也看出来，此剧想表达一个古代女子不畏艰险，打破固有的封建思想，寻求女性独立自主、自由追寻幸福的思想，但故事讲的真不怎么样，剧情逻辑不过关，但好歹讨论度还在。而毒猫事件一出，口碑完全崩坏。剧组前后给出的证据都很难服众，每一次自圆其说都会引起观众的质疑。他们选择用更复杂的方式做说明，却不肯放出现场花絮，到底是没有还是不敢？越来越多的爆料，于真的电视剧里这样的情况并不少见。2.8分的评分并不冤。Top 2，叫若云间月，2.6分。这部剧真的是太玛丽苏了，而且女主还是傻白甜的设定，完全没有智商。虽然观众喜欢看甜宠剧，但这真的有点太离谱了。而且据说这是张芷溪自己买版权、自己投资拍摄、自己当编剧的古装剧，开篇就让观众看到了张芷溪浮夸拉胯的韩式演技，牙齿的戏比眼里的戏还多，微露的上牙、歪动的嘴唇、浮夸的表情，再来一句康萨米达就毫无违和感了。可能观众都不明白，张芷溪在军事联盟里那样美，为什么不爱惜，要这样毁掉自己的美人滤镜，把节操碎一地？或许有钱人的世界，我等凡夫俗子都不懂吧。更搞笑的是，当网友对张芷溪的演技提出意见时，张芷溪回答，他觉得这是漫画式演法，真是好 big 蛋，谁让他有这版权，自然是想怎么说该怎么说。可别忘记了，观众们可不会买账。Top 1，《盗墓笔记之云顶天宫》2.5分。它真的是《盗墓笔记》系列里最差的一部了。主演白树今年一部《天龙八部》，一部《云顶天宫》，基本已经耗光了琉璃腾蛇一角带来的人气，脱离了人设滤镜，他的颜值和演技都变得捉襟见肘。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这里面的吴邪就是一个狂躁症患者，就和要不到糖只会吼得讨厌的熊孩子一样。长相不贴合角色就算了，好歹演技凑合一下吧。然而这演技，小编尴尬的脚趾头抠出一栋城堡了。这里面的吴邪真的白瞎了，给他做配角的这些人，刘学义的小花真的是太让人惊艳了。如果不是小花这些配角，这部剧都不能支撑小编用2倍的速度看下去。小哥的选角也好失败，根本就不是小哥啊！这一部全被小哥和吴邪毁了。听到吴邪的声音，小编拳头都硬了。为什么要换演员呀？最后一问，这10部国产烂剧，你不信看过几部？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欢迎宝贝们来评论区一起留言讨论。
喜欢本期内容的可以点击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哦。